香港寬頻企業方案8月4日舉辦未來科技論壇 AI 網絡算力，並宣布正式推出香港寬頻 AI 加，標誌香港寬頻成為全港首間提供完整企業級 AI 服務平台的電訊服務供應商。是次論壇為香港寬頻企業方案的旗艦活動，雲集科技領袖、業界夥伴、客戶及傳媒，透過主題演講及專題座談，分享企業數碼轉型的部署與 AI 應用的實戰經驗。論壇聚焦 AI、網絡及算力三大主題，透過主題演講與合作夥伴現場示範，深入剖析 AI、網絡與算力三者如何相輔相成，釋放前所未有的智能潛能。香港寬頻董事會主席兼執行董事凌浩先生表示，香港寬頻已將 AI 與算力服務確立為優先戰略，聚焦三大方向，強化算網融合、深耕場景應用、繁榮合作生態。我們將憑藉光纖網絡優勢，攜手合作夥伴，以 AI 賦能千行百業，助力香港建設國際創科中心。活動上，香港寬頻推出香港寬頻 AI 加完整企業級 AI 服務平台，平台結合領先國產算力、先進大模型、專業 AI 智能代理以及高效能網絡基建，讓企業安全、輕鬆且具規模地應用 AI。平台專為企業應用而設，支援人力資源、市場營銷、財務、法務及銷售等多個業務場景，協助企業實現流程自動化，提升營運效益。